且我可能在赛后想问一下 ，Chris Johnson 小时候是不是打后卫的？看他出球的速度跟后卫一样快。我觉得在场上的每一个对位都很精彩啊。采欧洲部的钱肯尼邵一翔，像你刚刚说的2个人，我们现在个人的这部分没有其他的球员可以去攻击到富邦的内线。对，在不同的对战组合当中，需要他可能做更多某些事情。我本来想说进了以后要讲支持国产魔兽啊，差了一点啊。开始的老吴 for three， 动嘴看起来你是占了明显的上风，那种摇头公仔啊。是。但廷照他有时候很出色的点，就是在外线的投射有稳定性上面，这种急停跳投，哇，跌跌撞撞，谢宗荣发生了运球失误，钱肯尼跑篮2分，但对比赛的结果已经完全没有影响了。钱肯尼今天拿下9分了，所以看起来在背靠背的第2场比赛之后，梦想家是有一些问题需要来解决的。最后的比分是108比75，勇士队是在客场拿下非常漂亮的一场胜仗。